4年一度的世界杯足球赛，不久前才刚落幕。就像过去几届世界杯一样，今年依然看不到台湾和中国足球队的身影。你有没有想过，尤其是人口超过14亿的中国，怎么会连11位能踢进世界杯的足球高手都选不出来呢？今天这集节目，我想从一个很残酷的现实来探讨台湾和中国缺乏足球文化的原因。听完以后，说不定你还会庆幸自己不是在台湾或中国长大的。今天是 Mandarin Monday， 欢迎来到 Making Sense of Chinese。关于足球为什么没办法在台湾和中国蓬勃发展，几乎每4年一到世界杯期间，就会再次成为热门话题。原因也是众说纷纭。有些人认为是足球场不够多，也有人认为世界杯比赛常常在深夜转播，大家都在睡觉，所以没办法看球。众说纷纭，就是大家的意见各不相同，没有达成共识的意思。原因当然没有这么简单。如果只是因为世界杯的比赛时间太晚，大家没办法看球，那为什么日本人和韩国人都那么热爱足球，而且2个国家都参加过很多届世界杯呢？大家好，我是 Elena 老师。My goal is to help you become fluent in Mandarin through immersive learning. If you want to improve even faster, join my free newsletter at makingsenseofchinese.com for more useful lessons that will help you speak Chinese more naturally. Now, let's get back to immersion. 足球没办法在台湾和中国发展，普遍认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4个字：升学主义。这一点在我自己当了妈妈以后，感受特别深刻。我就像大部分的台湾父母一样，在决定让孩子参加课外活动之前，除了考虑孩子的兴趣以外，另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未来的发展。不管是在台湾还是中国，孩子升上国中，进入青少年时期以后，大部分学校都非常重视升学相关的科目，例如国文、数学、英文、理化等等。因为只有把这些科目学好，将来参加大学联考，才有机会考上好的大学。从好的大学毕业以后，也比较容易找到好的工作。
台湾的高中生毕业以后会参加大学联考，决定未来要进入哪一所大学，相当于中国的高考。所以呀，即使一个孩子从小就很喜欢踢足球，到了青少年时期，也很可能被迫放弃自己的兴趣，走上和其他孩子一样的升学道路。毕竟，在升学主义当道的社会里，如果选择一条和大部分人不同的路，不但资源不足，未来也充满了许多不确定性。而且，足球是一项团队运动，如果只有少数几个人参加，根本没有办法比赛。可是，同样都是升学主义盛行的日本和韩国，为什么足球的表现却那么好，甚至参加过好几届世界杯呢？日本和韩国都有职业足球联盟，也会定期举办各种足球联赛。所以，对足球有天赋的日本和韩国孩子们，就算选择踢足球而放弃升学，未来还是有机会闯出一片天。他们可以成为职业足球员，靠踢足球养活自己，甚至有机会为国家争光。闯出一片天，就是靠自己的努力，在某个领域获得重大的成就。反观台湾和中国，会踢足球的孩子却没有太多机会一展长才。台湾一直没有真正的职业足球联盟，只有业余的足球联赛。而中国则是在2025年才成立职业足球联盟。业余就是指非职业、非专业性的活动。业余运动员的专业程度通常远远不及职业运动员。一直以来，大部分台湾和中国的孩子，即使拥有其他方面的天赋，也常常被大环境，甚至被自己的父母逼着只能选择升学这条路。尤其是在竞争激烈的中国，高中生每周平均的学习时间竟然长达60个小时，比许多上班族的工作时间还要长。也许你会觉得这件事很不可思议，但现实就是这么残酷。为了考上好大学，毕业以后进入好公司工作，大部分的孩子都拼命的读书。我相信，不管是在台湾还是中国，一定也有不少热爱足球、很有天赋的孩子。可惜的是，这些孩子的天赋往往没有机会被发掘，也没有得到充分的栽培，而是白白的被浪费了。听到这里，你会不会有一点庆幸，
自己不是在台湾或中国长大的呢？在你的国家，孩子的兴趣和升学哪一个比较重要呢？你的国家也有和台湾、中国一样的情况吗？欢迎在影片下方的留言区跟大家分享。I hope today's lesson gave your Chinese a nice boost. If you want to review what you learned today, you can find all the supporting materials, including the full Mandarin transcript, pinyin, and our vocabulary database at makingsenseofchinese.com/EFP. If you enjoyed learning with me, click right here to watch a full playlist of immersive content. Keep going, you are doing great, and I'll see you in the next episode.